定好的戏曲人，几近芳华，只为走进一个角色。所谓神不到，戏不妙，话戏亦是如此。戏话绵延千年，唯有记忆由心而发，方能历久弥新。看戏，懂戏，是画好戏的前提。当我走进剧场，摒弃所有杂念，就像演员登台，思其所思，爱其所爱。台上百转千回，笔下也要神情兼备。一方白纸，一滴水墨，情之所至，线条自然舞动，这是笔底情愫的自然流露。一颦一笑，神情已定格在画中。每一次重新提笔，我都在思考如何把感受变成感动，自内心深情处重塑自我，与写实写意间寻找唯美答案。面对戏中人袒露心迹，若别方知知己，才能遇见知己。这一路一意孤行的坚持，所有的表达都在作品里呈现。再翻看，像是忘了如何经历，转瞬间又历历在目。因为看他们就像看自己。Thank you.